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田字格中文学院。深受大家喜欢的小小故事又开始了。今天我们学习系列故事《领导不想干了》一。近来不知搭错了哪根筋，才50多岁的朱领导。最近心里老是窝着火，逮着谁瞧谁不顺眼，搞得大伙莫名其妙，人人自危。搭错了哪根筋是一个俚语，这个筋呢就指的是脑筋，你的 brain。也就是说，当一个人做事不符合常理，doesn't make sense，好像你的脑子有问题了，这时候我们就说，哎，搭错了哪根筋？这天开例会，朱领导硬是从张三上厕所迟到2分钟，扩展到时间与效率的辩证关系，以一个中心论点和2个道理论据进行淋漓尽致的论证。张三以及和下面将出现的另外一个人李四，都是在汉语中指某一个人。没有具体说谁，一个 certain person，淋漓尽致就是非常详尽的、完善的一个论证 complete。讲到激动处，朱领导忍不住拍着桌子说："我对事不对人，如果有意见，可以。"提出来，这个位置，你们以为好干吗？张三没想到撒一泡尿，撒出这么大的麻烦，吓得大气不敢出。这个撒尿就是上厕所，to pee 啊，所以撒一泡尿很口语。朱领导余怒未消，又点到李四工作上的严重纰漏。前天办公室订书钉用完了，李四不及时购进，所以这里张三和李四都是指某一个人。工作上的纰漏就是。工作上的疏忽，没有注意出现一些个漏洞，害得整理材料的一些人为几颗钉书钉上下楼到处乱跑乱翻，这成何体统？后勤工作如此松散，简直是。一盘散沙，这个位置谁爱坐谁坐去，我是没法干了。注意，成何体统？体统呢，就是 rules regulations 啊，何就是什么样子，指这样做呢不符合规矩啊，这成什么样子？李四没想到。一时的疏忽，竟给工作带来这么大的影响，害得领导如此烦恼，吓得脸都白了。第二天，朱领导要去开会，也不知道撞了哪家的鬼，本来好端端的车子。莫名其妙就爆胎了，
这个撞了哪家的鬼也是一个非常非常流行的俚语，指的是不知道为什么那么运气不好。朱领导气呼呼地走下来，使尽吃奶的力气，拖着皮球似的身子拼命小跑，但还是迟到了6分38秒钟。那吃奶的力气就是费尽了他所有的力气，像一个小 baby 啊，吃奶用尽了最大的力气。还没等屁股坐稳，台上主持会议的严书记用严厉的目光向台下扫过来，一字一顿地从这次行业作风整顿的重要性出发。屁股就是 butt， 坐稳就是刚刚坐下，时间很短，狠狠批评了时下一些松、懒、散、软的不良作风，还旁敲侧击点到了某些个别领导开会迟到、溜号的恶习。这里旁敲侧击就是没有直接说啊 ，indirectly beating the bushes 这样一个表达法。溜号就是指在开会的时候还没有结束，中间悄悄地离开，这叫溜号。好的，领导不想干了第一集就讲到这里。要想知道接下来发生了什么，敬请留意故事的第二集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不要忘记点赞、转发、订阅田子格中文，不要错过更多优选故事，学习超级有用的中文，了解当下中国的情况。谢谢，再见。